就是压抑的这一种。我先讲，我在外面话很多，可是回到家我们是不讲话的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是报喜不报忧。那可是大部分时间都没什么喜事可以分享的，所以就不对不对？所以你回到家被关心的时候，报喜不报忧，没有喜事可以报。对，所以有没有这么凄凉？真的是真的，就是家人问你说，哎，怎么样？你今天过得怎么样？最近过得怎么样？你跟他说，哦，很好啊，你也只能说很好嘛。他其实你不好，你讲了之后，他们也不能解决，他们也只能聆听，然后说，哦，那你要加油。我反而更烦恼，对不对？然后我是真的会坐在椅子上坐一坐，想到自己很惨，想想到哭出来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流泪。你产后忧郁症哦？我觉得是忧郁症，但还没有产后。然后有时候真的哭不出来的时候，是还是要去找那种很难过的影片，你知道吗？或者听一个比较抒情的歌，想办法让自己。对，我知道，真的有些人可能可以问医生，他们是就算心里面非常悲伤，但是他们是哭不出来。我看不是干眼症，他们就是真的，他们很悲伤，但是流像那个啊，有一个纪录片，英国女王也是流不出眼泪的。所以你看她起来很悲伤，她没有表情，她也很悲伤，但是她还要训练，找公关来训练她流出眼泪，真的，就是可能从小啊或什么压抑的。是啊，每一个人他的体质啊或感受，他面对的环境都不一样。哇，你看你的孩子，是不是你就会对呀、啊，想要回忆一下。阿虎，因为他刚刚分享了两个状况嘛，一个是跟太太的相处，那太太相处其实现在会给你很大很大的压力，然后你会觉得很难承受。那也许太太现在是在一个非常高度不安全感的状态，因为现在身份转换嘛，在那个转换的过程当中，也许诱发了他过往的某一些记忆，比较深层的记忆，例如对男性的不信任，所以这时候你会很直接的遭殃。对，所以你可能需要回去好好跟他谈一谈，去让太太真的很认识你说。我是你的老公阿虎，我不是你心中的那个谁谁谁，这个很重要，这个非常重要，所以你要好好去表达你自己，去确认你老婆真正的认识。我光听这段我都想哭了。对，因为他可能投放了很多他自己的担忧跟阴影在你身上，他可能真的不知道他这么做对你的冲击有多大。对，这个是要提醒你的部分。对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